荧光式这个通道呢675的波长，然后有 PC5 有 CP 7AED 或是 PCY5。7AED 呢这个染剂呢也是有的人会用来做染核酸的，染核酸，所以会染核的有像这边就看得到，一个是 PI， 一个是 7AED， 这两个都是染细胞的那个核酸。那第5个通道呢是755，它就染 PC7 或 PE 的 CY7， 所以你今天你们要去了解一下说，第一个你买的染剂适不适合这台机器使用。所以厂商一般来讲去跟他买，就跟他说，我需要488雷射能够激发的染剂。那第二个呢，就是看看说激发的染剂有哪几类。一般就给我去选择这边的染剂，然后来去上流式细胞仪。那我们来看一下说流式细胞仪呢，基本上主要分成4大部分。这边讲的是流式细胞分析仪。分析仪。那当然，最后我刚刚一开始有提到说，流式细胞仪做到最高阶的时候，甚至还可以做细胞的筛选。那就是第5个部分，它多了一个 sorting 的 system，sorting system 就是可以再另外筛选细胞。那怎么筛选？比方说，你今天呢跑完之后，你看到说，这边的这一小群是我想收的，那你就可以圈起来。圈起来，然后呢，机器这时候就会圈这一群，另外把它回收到这里的这边的部分。那收出来之后，这地方就可以再做留它的，甚至去养它，我们那叫做筛选系统。但是呢，一般来讲，分析仪的话，只是分成这4个部分。第1个部分我们称它叫做流体系统，那第2个部分我们称它叫光学系统，第3个部分是电子系统，那第4个部分就是电脑系统。主要有这4个部分。那我们会一个一个来讲解一下。那我们第一个来看一下流体系统的部分。这边有一个很特殊的名字，我们称它叫做流体动力聚焦。流体动力聚焦。有跑过那个蛋白质 GIR， 有没有做过 IEF 这种 GIR？ 蛋白质的 PI 值，对不对？它是根据蛋白质的那个 PI 去做分离嘛。那这边呢，在流式细胞仪这边有一个叫做流体动力聚焦，hydrodynamic focusing。那这个部分呢，就是一开始我在强调，要创造这样的一个环境，就是利用这样子的一个情况，流体动力聚焦，能够让你的细胞一颗一颗的排入队，所以它的目的就是要让你细胞能够一颗一颗排入队，让它能够通过这个侦测区域，一颗一颗排入队之后，你的每一颗细胞才有机会被一颗一颗的侦测到，所以在强调一颗一颗，那这边我们刚刚提到说，这是你的细胞。上样的时候呢，机器会给它一个压力，给它一个压力，然后呢，去把你的细胞呢，压到你的这个管路里面，然后再进到侦测区域里面来，所以这边呢是流动式，就是 flow cell。那你进到侦测区域的时候呢，旁边有鞘流液，就是我们讲的，这是什么东西？本章溶液，对不对？1倍的 PBS，一般它的成分是这样，鞘流液。那它呢过来的时候呢，它要形成一个流体动力聚焦的一个环境，让你的细胞能够一颗一颗通过侦测区，然后呢让雷射打到它的时候，这时候呢有侦测到之后，这个细胞呢再来就流出去了，会到达非遗筒里面去，所以你的细胞每一颗跑过之后呢，就会最后会到达非遗筒这边来，那这是另外一个卡通图，所以你看。像这边是一开始的这个细胞要进到侦测区的地方，所以呢，你看这边一开始它是好几颗，有没有？1、2、3、4，4颗一坨这样。那你旁边有鞘流液进来的时候，让它的环境被局限在只有一条水线里面，所以这时候你的细胞就变成一颗一颗了。那一颗一颗之后呢，这个雷射呢打到细胞上面，就会有一些我们要的一些荧光讯号出来，让电脑可以去接收它，去侦测它。那在流式细胞仪这边呢，鞘流液的流速是不动的，鞘流液的流速是固定的，因为它都有固定的一个流速。但是呢，我们可以控制进入样品的这个流速，所以呢，今天呢，在机器上面给它设定说低流速的时候，样品的流动就会比较慢。比较慢的时候，你可以看到说它呢就被局限在非常细的一条水线里面，所以呢，细胞呢会跑得很慢但是呢，它一颗一颗跑得比较开，
那如果你用到中流速的时候呢，它的这个样品出来的压力就稍微大一点点，所以开展出来的这个水性就比较粗一些。那如果在压力更大的时候，流速更快的时候，这边的水性就会更粗了，细胞会流得更快。那一般来讲，我们在这边会建议说大概100到500，每秒钟理想的情况是每秒钟100颗到500颗的细胞能够通过你的这个侦测区，是理想的一个情况。好，那如果说你今天细胞很浓，那当然我用低流速没问题。可是如果你的细胞很稀，每秒钟只有1颗，我们讲1颗2颗。你今天要收1万颗细胞，你要收多少秒？1万秒，对不对？1万秒要几分钟？这样除一除，你可能要10几分，不止就要这么多时间了，对不对？那所以这时候可以把流速开大一点，让你的细胞通过的这个速度更快。那我们这个时候呢，收集这个1万颗细胞的这个时间就相对会缩短了。可是这边我一直建议大家就是未来在跑 cell cycle 的时候，cell cycle 的时候用低流速就好。所以你们一开始细胞还是稍微浓一点比较好。在跑 cell cycle 的时候，待会会解释好，那刚才讲的第一个系统，它叫流体系统。那它的目标呢，就是为了要去创立流体动力聚焦，让你的细胞可以一颗一颗的排入队，通过侦测区域。那第二个系统，称它叫做光学系统。像这边呢是488的雷射，有没有？然后呢，这边就是我们刚刚讲的流动式，然后后面有一个前向散射光 （Forward Scatter） 的这个侦测器。前向散射光测什么？细胞的大小还是颗粒性？大小好。那侧向散射光就是侦测细胞的颗粒性然后这边呢就有5个光电倍增管1个、2个、3个、4个、5个，所以这5个光电倍增管各收集不同的荧光。所以我们讲说5个通道有5个通道就是测5色荧光的所以真的禁止买他去的东西，很好。也是我们一个经理，他去买他去的冰箱，回来被老板骂。因为离心机我们跟他去是竞争对手。那我们来看一下，中间有一堆的滤镜组所以呢，它会去导引你的各自的荧光要去的地方那在这些滤镜组里面呢，它有分为 bandpass filter。这个意思是说，它只允许特定波长通过这个滤镜，我们称它叫 bandpass filter。所以，比方说像一般会装在光电倍增管的前面，像这个575BP、755BP、675BP、620BP 有没有？那这几个呢，就是说我只允许525的波长通过，其他的全部滤掉，其他的全部都挡掉这种叫 bandpass filter。那另外还有这种叫做分光镜dichroic 所以有短波长的分光镜跟长波长的分光镜。那长波长的分光镜，它是允许波长长的通过，波长短的呢折射。波长长的通过，波长短的折射。那短波长的分光镜刚好反过来，就是短波长的通过，然后长波长的折射。所以你看。像这边，一开始呢，你的雷射呢打到细胞上面，它如果真的有这么多荧光出来的话，那它就是看到是全波长的，有没有？全波长呢碰到500 LP 是代表什么意思？高过500波长以上的全部通过了，那低于500波长以下的就折射。因为我们刚刚讲 long pass 嘛，对不对？那全部通过之后，现在碰到下一个滤镜是600 LP 了，那这个意思是说，高过600的呢就通过，那低于600的折射所以你可以看到说，低于600的呢折射过来了，有没有？那其他呢超过600就通过了所以你看有一个光低于600的折射，折射之后又看到550的这一个，550的意思是说高过550呢通过，低于550的就折射了，所以你看低于550的就折射，所以550以下的就有525的了。那碰到525这个滤镜的话，也只允许525通过，530的、540的全部都挡掉，所以你看它就有这样子。然后另外呢，我们刚刚看到说，也有那种高过550的通过嘛，对不对？
所以碰到575的呢，就只有允许575的通过，其他就挡掉。好，所以它利用这些滤镜呢去做一个光源的导引。好，所以像这是 show pass 是低于645的通过，有吗？所以低于645的话呢，通过的话645到620中间的，所以620的呢，好，只有620过去，其他都挡掉。好，接下来呢又有一堆的波长，好像它这个呢，好高过645的呢就折射，然后碰到710，好是低于710的折射，高过710就通过了，好。所以就这样子一直导引，好，所以呢，你的各自的光源导引到最后呢，就到达我们要的这个侦测区域做数据的分析了 ，OK， 好，所以它会有 bandpass filter， 还有长波长的分光镜、短波长的分光镜去做组合，好，任何的流式细胞仪都是这样做的，好，不是只有我们公司这样弄，好，所以它等于是这样子帮你把各自我想要分析的波长去导引到我要的侦测器去做分析。那所以刚刚提到说，第二个系统是光学系统，那第三个系统我们称它叫做电子系统。电子系统呢，主要就是那个侦测器了哈。那它是光电倍增管，它呢可以把讯号做放大。好，怎么说？刚刚我们说荧光呢被导引过来之后进到侦测器里面，如果我都不用做对它做什么动作的时候，你看到的讯号是这样。可是呢，我们可以把光电倍增管的电压好提升。提升之后，你的讯号就被加强了，好，就会被明显的加强，好。那所以像不管是 forward scatter、side scatter、荧光1到荧光5，这边我都可以根据电压的大小，把电压调大之后呢，你的讯号就真的变大。那把电压变小的时候，讯号就变小。那在软体的设定这边有个 gain 值，就是所谓的放大倍率，好，放大倍率。所以你今天用783伏特的电压放大2倍。然后我如果用同样的电压，gain值设5倍的话，那你这个讯号就会比原来的2倍要增加2.5倍，就变成5倍了。所以这边是放大倍率的意思，好。好，那我们来看一下说，好，这边一样再用全血的部分来看，这个是淋巴球、单核球、颗粒性球，这是一个最漂亮的一个图形，好，就是我在跑一个 run 时候，我3种族群可以同时看得到。那如果说今天呢，把电压变大，也就是所谓的 side scatter SS， 这个电压把它变大的时候呢，讯号就会变强，所以你可以看到说，这个已经往右边出去了，破表了，对不对？好，那如果说我再把电压变小的时候 ，side scatter 电压好变小，本来是459，我把它变成200或300，你看它就整个缩进来了。所以呢，我们可以透过调控这个侦测器的电压。去改变你的细胞在图形上面的位置。好，那这个目的主要就是希望说能够很清楚的展现给我，好，让你可以容易的去看到